你这个烧烤啊，应该给他免单。点呢？你要用人性来卖烧烤啊！你看，隔两米就是一个摊，这么多同行，你能卖多少嘞？我叫卧龙，我今天给你设计一套网红烧烤的营销方案，说不定今年夏天这里烧烤也清光。你还有店吗？当然有了，店里烧烤也清光，你就是下一个山东淄博烧烤。说来听听。如果说不管用啊，我亲自帮你卖一口好不好？但是如果说有用，你就请我吃几串吧。那行，这个是你老顾客是吧？嗯，你也听一下好不好？行，看看你愿不愿意。啊，上当啊，不是上当啊，愿不愿意买单？来，首先第一招，马上打一个营销事件，我们要给顾客提供情绪价值。第一句话写什么呢？如果是带着老婆和小孩过来吃烧烤，就免单10%，打9折，对吧？如果是带着父母过来吃烧烤，就免单15%，打8.5折。如果是带着全家人一块过来吃烧烤，就免单20%，打8折，也不算亏，对不 对？但是人来了，因为这个社会有多少人来不及陪伴自己家人呢？尤其是这种休闲娱乐活动，客人来了之后，你要多加点菜品啦，太单调了，你这个菜品。那不行啊，我前不久刚买一部新手机，要不我拿去卖了？拿去卖了，我跟你讲啊，如果说你要回收手机的话，一定要去大平台，你可以去转转的上门回收呀，只要下单呢，就有小哥上门，面对面去检测你的手机问题，提供精准的报价，然后呢，给到合理的价格，直接现场打款给你。反正听我的，处理闲置数码产品去转转就可以了。来，我教你第二招，更厉害，叫神龙摆尾。现在都坐满了客人啊，那么客人在点单的时候呢，就跟他讲，成为你的好友，你成为他的好友，他送你一盘烤韭菜，愿不愿意？你看他多开心啊，对不对？不会有人拒绝的。到了晚上之后，老板啊会在群里面发红包，只要抢到红包金额最大的前五个人呢，提前预定第二天的烧烤来这里啊，再送你一盘烤鸡翅。只有让顾客占小便宜，你才能占到他的大便宜，好吧？你是愿意的，那么顾客二次回头消费。那你现在想不想让顾客3次、4次、5次都来吃烧烤嘞？而且每次吃好多好多，想吗？想。第三个，我的成名绝技叫飞龙在天，更厉害，我跟你讲，再打出一个营销事件，吃烧烤送宝马。烧烤是每个人都能吃得起的啊，但宝马不是每个人都会去消费的，对不对？而且吃烧烤都是吃嘛，为什么不来你这里吃呢？还有宝马可以领。上联的话就打不食人间烟火，哎，下联但食人间美味，横批吃烧烤送宝马，行不行？当然想送，但是我是口味又没钱，你真的是天天躺着没钱。吃烧烤送宝马呢也是有门槛的，你带家人过来吃嘛，那么多个人起码得吃个200块钱吧，那么200块钱一桌是消费门槛，然后要凑够5000桌，如果说你这里都坐满的话，就一个月就可以了，那么5000桌一桌200等于多少钱？那得上万呢。100个W怎么算的？数学音乐老师教的。数学不好才卖烧烤。数学不好卖烧烤，100个W，你烧烤我也做过的，利润对半分，你还剩50个W，一辆普通的宝马顶多20个W，50减20等于30，你还剩30个W，你亏吗？但是宝马是真的送出去了，学会了没有？学会了。来，我来帮你卖，好吧？行。吃烧烤送宝马，要不要？来，兄弟过来，我问你，你一般吃烧烤吃多少钱？几百块啊？几百块啊？看不出来哦。一起吃是吧？每一桌达到200就有机会得到这个宝马。你要不要给他装烧烤吧？送宝马啊？对，送宝马，来吧，点吧，尽管消费。我尽管消费可以。什么宝马？什么系？什么宝？是宝马就行。我靠，行吧，给我拿200块、啊。要这个是吧？对对对。啊，对，一个人吃那么多、啊？我拿回去打包给朋友嘛。打包朋友吃是吧？对，来点吧。好的、啊。一个小时过去了，有多少人参与这个活动？还挺多的，对吧？嗯，所以说这个活动呢，打的就是价值营销和概率事件，对不对？我们要懂得挣同行看不到的钱，那这样的话，人有了，钱有了，情也有了，你这个烧烤有多少我就给你卖多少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学会了没有？学会了。不请我吃一点？学会